没想到 baby 的圈外好友都是大美女呀，听说她们不仅美，美得还十分默契呢。最近一组 Angelababy 为十年挚友庆生的照片惊艳了大家伙儿，没想到不仅 baby 本人美，她的老朋友们也是一样的美。除了三人的发型各有不同，这五官的养眼程度可是一样一样的。他们都有着快要霸占半张脸的无辜大眼睛和深邃的眼窝，莫非是漫画人物穿越来的吗？甜美的微笑唇令他们看上去可爱又有亲和力，更有吻上去的冲动呢。他们的下颌骨弧度也十分圆滑完美，尖尖的下巴更是上镜利器，难怪都说高颜值的人都喜欢和美女交朋友。瞧这各个颜值都高达教科书级别，你就说服不服？话说十年前 Angelababy 还处于模特和演员的转型期，那时期可谓是 baby 的颜值巅峰了，还比较偏好日系造型的她，留着可爱刘海和亚麻色长发，引领了一股嫩模风潮。录制《美女厨房》时，嘟嘴卖萌，笑容灿烂，实力演绎秀色可餐。矮仔多情中的她，皮肤嫩到看不见毛孔，只要看见她笑，整个人都要融化了，实在太像混血小天使。如今的 baby 收起刘海，恢复到自然的黑发，整个人都更加成熟有气质。看来不管是走哪种风格，从小美到大是铁打的事实了。过去了 ，baby 怎么看还都是360度无死角啊！不光是养眼，我更感受到了友谊的可贵呢。虽然 Angelababy 如今已经成为炙手可热的大明星，但她依然能和十年前的朋友维持亲密情谊，还赶到现场为其庆生，果然是个重情重义的人呢。这也就不奇怪 baby 能在圈内拥有好人缘了。他与倪妮、跑男团的关系都很不错，最近更是与杨幂、张大大组成铁三角。平日里唱歌玩游戏嗨到天亮，在张大大生日时， baby 和杨幂还分别送上视频聊天的截屏为他庆生。而靠在张大大肩膀上的 baby 也实在太小鸟依人了吧，他给杨幂发的庆生微博更是只有好朋友才敢那样做，人家都是发美美的照片送祝福，只有 baby 发了一张杨幂身穿大红棉袄的村花照，这跑偏的画风也只有爱自黑的大幂幂能 hold 得住了。贵气人品和人缘果然走到哪儿都相当重要呢，所以说 baby 能红可不是没有道理的。至于更多内幕嘛，赶快看看腾讯时尚公众号是怎么说的吧。